人生如烟，终将化为灰烬。世人奔波劳碌，无论贫富贵贱，最终的归宿皆是黄土一抔。即便拥有千万间房屋，夜里安眠不过3尺之宽；即便积累万贯家财，此世之时也带不走一分一毫。世事无常，今夜脱下鞋袜，谁又能确保明日是否仍能穿上？人生是一条不归路，时间如流水，分秒不停。人无法驻足，岁月不肯停留。无论富贵贫贱，最终都要踏上黄泉之旅。无一人能例外，若能想得开，便可迎来天堂之门。若是放不下，则苦难随之而来，压得人喘不过气。世事变幻莫测，若处处计较，必将身心俱疲。步步受困，懂得退一步，方能拥有更广阔的天地。人生的旅程不过短短数万天，转眼间韶华已逝，回首过往，无论曾经如何执着，到头来不过是黄泉路上的行客。既然如此，何必为难自己？何必纠结于一时的得失？若能放宽心胸，坦然面对人生的无常，生活便能少几分烦恼，多几分自在。世间的一切不过是过眼云烟。当我们紧握财富权势时，是否曾思考过，这些终究无法带入来世？与其沉溺于物质的追逐，不如珍惜眼前的人与事。亲情、友情、爱情，才是人生最宝贵的财富。世人皆为黄泉路上的行者，与其在途中争夺不属于自己的东西，不如放下执念，享受旅程中的每一刻。计较得失，只会让人痛苦万分。人生短暂，何不学会退让？退一步，或许能换来海阔天空；让一步，或许能收获真心相待的人。世事难料，与其钻牛角尖，不如学会释怀。当我们不再紧抓不放，心灵才能真正获得自由。每一天都是人生的一部分。当我们意识到自己不过是这世间的过客，便能放下执念，活得更加从容。黄泉路上无贫富，无贵贱，当生命走到尽头，无论曾经如何辉煌，终究化为尘土。既然如此，为何还要为了无谓的事纠结？人活一世，并非为了争名夺利，而是为了体验生命的美好。金钱、权势皆是身外之物，真正能留下的是我们曾经拥有的美好回忆。当我们学会放下，才能真正拥有内心的宁静。人生苦短，唯有珍惜当下，才能不枉此生。生死无常，世事如梦。当我们真正理解这一点，便能放下执着，笑对人生。人生苦短，与其郁郁寡欢，不如积极向前；与其计较得失，不如学会珍惜。世间的一切终究是过眼云烟，唯有内心的平和，才是人生真正的财富。人生的终点，无论是何等尊贵，最终都归于尘土。既然如此，何不活得通透一些？何不学会宽容与理解？世事无常，今日之争，明日或许已不再重要。当我们明白这一点，便能放下执念，活得更加自在。每个人都是时间的旅人，无论如何努力，都无法阻止岁月的流逝。既然如此，何不让自己活得轻松一些？不再为琐事烦忧，不再为过去遗憾。当我们学会放下，才能真正拥有自由。人生在世，不过短短数万天，我们皆是黄泉的预约客，何必为难自己？何必困于执念之中？与其追逐不可得之物，不如学会珍惜眼前人。当我们懂得这一点，人生便能少几分遗憾，多几分快乐。世事变幻，人生无常，若能想开，便能迎来美好的未来。若是放不下，则苦难随之而来。与其计较世事，不如学会退让，让自己活得更轻松一些。当我们学会释怀，便能真正拥有内心的宁静。生命是一场无法回头的旅程，无论如何努力，都无法停下脚步。既然如此，不如活得洒脱一些，珍惜当下，不让自己留有遗憾。当我们学会这一点，人生便能多几分快乐，少几分烦恼。生死有时，无需过分执着。当我们学会接受无常，便能真正获得内心的自由。人生如梦，与其沉溺于过去，不如珍惜当下。当我们放下执念，便能迎来真正的快乐。世间的一切终究是过眼云烟。当我们真正明白这一点，便能活得更加从容。黄泉路上无贫富，无贵贱，当生命走到尽头，一切都将归于尘土。既然如此，何不活得自在一些？何不学会珍惜每一天？人生短暂，何必计较？与其争执，不如放下；与其执着，不如释怀。当我们学会放下，人生便能多几分自在，少几分遗憾。愿我们都能活得通透，珍惜当下，
不负此生。